厦门海边出现无名女尸，她体内一根香肠成破案关键，她是怎么死的？点个关注，我们接着来看。法医提出猜想，能虐待小女孩的人，有很大一部分可能是她的父母或者是直系亲属。光凭这一点，想要找出被害人身份还是比较困难的。2名法医决定再次进一步缩小范围，精准出确定孩子的年龄，这样刑警们才能更有针对性的去排查人口。不过这个问题看似简单，实则不易，因为遗传、营养等各种因素，有时候让同年纪的孩子身高体重与实际不符。2位法医通过骨龄检测，最终确定死者年龄为4岁。为了进一步缩小范围，法医接下来又对这个小女孩的尸体进行了解剖，发现她胃里居然还有没被完全消化的食物。除了能够确定死亡时间，还能够通过胃内残留物知道死者生前最后一顿饭具体吃了什么，从而推测她的生活情况、饮食特征。法医在小女孩体内发现了几块没有完全消化的香肠。疑惑的是，这种香肠并不属于厦门本地人爱吃的广式香肠，而是属于江西、湖南一带的居民爱吃的熏制肉肠。其次，即便是在江西、湖南一带，人们也只会在过年时才熏晒这样的香肠。案发时已经是11月份，如果是普通人家去年做的香肠，按理来说早就吃完了。再加上现在离新年还有好几个月，此时也不是该做香肠的好时机。是否是那些经济状况不太好的人家才会把去年的香肠留到这个时候再吃呢？根据这2条至关重要的线索，警方又做出了新的推断：死者不是厦门本地人，很有可能是生活在经济条件不太好的外来务工人员家里。法医提议，专案组带着女孩的照片来到外来务工人员集中的地区和收费便宜的私人幼儿园询问一番。刑警们很快来到湖里区几个外来务工人员集中的城中村，进行了一次排查。专案人员来到了一个名叫东山村的村子，村里不单住着大量的外来务工人员，还拥有好几家收费便宜、招收务工人员子女的无证幼儿园。其中的一家幼儿园教师在刑警排查时反映出了一个重要的线索，他班上有一个名叫彤彤的4岁女孩，已经好几天都没来上课了。她的父母正是从江西到厦门打工的外来务工人员。侦查员听到老师描述的情况后，抛出彤彤是否经常在家挨打的疑问，结果老师频频点头，向警方提供彤彤家的具体情况。彤彤的父母脾气比较暴躁，父亲一有钱就去买酒，母亲在家没什么话语权，再加上彤彤自己也有点调皮，身上经常会有青一块紫一块的伤痕。刑警们向老师要了彤彤家的地址后，迅速往那儿赶去。到了彤彤家后，无论警方如何敲门，里面都是一片死寂。这时他们不由得猜想，照片上的女孩如果真的是彤彤的话，那么她的父母此时应该已经畏罪潜逃了。随后警方找到该楼的房东了解情况，可房东在看到4岁女孩照片时，一眼就辨认出照片上的女孩是彤彤，并且还透露出彤彤父母回老家的重要线索。警方当即派出一组侦查员前往彤彤父母户籍所在地，将他们抓获。2口子被捕后便一五一十交代了整个事情的全部经过。丈夫叶某和妻子张某一直以来都想要个儿子传宗接代，可张某第1胎却是个女儿。丈夫叶某安慰她还能再生。张某出月子以后就卯足了劲儿开始备孕，大女儿则被他们扔在老家，由爷爷奶奶抚养长大。2个月后，张某再次成功怀孕，夫妻2人为此还去庙里捐钱拜佛，祈求这胎是个儿子。张某怀孕4个月时到医院做检查，医生告诉她腹中是个男孩，